你家小孩是不是常常生病呢？伤风咳嗽、流鼻水？那你需要妈咪贝儿童益生菌，采用了日本大厂研发的专利好菌 BB536和 M16V， 可以帮助增强抵抗力，去对抗外来病菌。里面还含有 Vitamin C、Zinc 等等，可以帮助儿童全方位提升保护力，自然就不容易生病喽。跟市面上不一样的是，它小小一包就含有100亿的活菌，要还吃了才有效哦。市面上呢很多只有10到30亿，甚至有些放的是死菌，所以要看清楚再买哦。一天只要1包，帮助增强免疫力，就不用怕小孩常常生病喽。推荐给你们，我是营养师小童，想了解更多营养相关知识，可以到下方留言哦。